And I'm about to sign the Inflation Reduction Act into law, one of the most significant laws in our history. Let me say from the start, with this law, the American people won and the special interests lost. The American people won and the special interests lost.在连声重复了两遍，美国人民赢了，特殊利益集团输了后，美国总统拜登宣布正式签署总值7500亿美元的降低通胀法案。这项法律在8月16号生效。拜登形容他所领导的政府是在美国遭遇百年一遇大流行疾病及失业率最高峰的黑暗时期开始的，但是他希望新法律能够为美国家庭带来进步与繁荣，同时也展示美国民主依然存在。白宫方面也指出，这项历史性的立法将降低美国家庭的能源、处方药和其他医疗保健成本，以应对气候危机，减少财务赤字，更公平地由大型企业去支付税务。不过，美国一些媒体与经济学家却认为，这项法案不仅无法解决通货膨胀的课题，可能会因为制造商税收增加后，导致竞争力被削弱，变相导致美国的经济衰退。无论如何，美国人是不是赢了，这项法案是否会对美国民众的生活带来正面影响还有待观察，但距离美国关键性的中期选举还有不到3个月，降低通胀法律生效后，目前收获最大胜利的肯定就是拜登与他的团队了。